时隔一天，第二只野鸡终于出壳了，考上了985研究生，毕业后走上了人生巅峰。这是第一只。阿珍爱上了阿强，在一个有星星。啊，这个小弟应该都干了嘛。那这只鸡好久都没出来，把空壳剪，这些都要出来了，马上从那水边上。好可爱啊，这只鸡。但是爱情确实让生活更加美丽。 A few moments later， 这个出都好久了。就这样吧。